奉命杀了你。哎，等等，我有遗言。你成亲了吗？没有。哎，还有一句，我也没成亲。若薇从小与姨姑一起长大，学了些拳脚功夫。走，学医吧，可是我实在记不住药名，又认不准学当，饭都没吃。来，你们这家人呢，算计来算计去，你就算一刀把弟弟的头给砍了，啊，我也不敢怪你啊。你看看，误会吧？你要坐我的位置。有什么话跟你三叔说嘛？你别揣怀里啊！这活着还有什么劲？我想到您身边，生生世世侍奉您。我厚道心善，好些个人呢都想跟着我，宫里头倒是也没劲我再娶，身子骨真是不行，关键的是太子妃呀。太子爷，我是想进来侍奉太尊的。哎，啊，下辈子你变老鼠我变猫，我天天咬死你。马蜂腰螳螂腿，果真如此。高兴不高兴？你平日里用了什么样的伞？铁的，可杀敌。好，这美味啊，睡得够踏实的。你知道什么叫陨落吗？死了。怎么可以就这么输掉？还有个有意思的事儿，回头我再告诉你。我先搅和个满城风雨。